史已经有9000多年了、那么最早也是源于河南的河姆渡时期的一个古堤。那么我在做的事情也是希望更多的人了解我们的明月。我是西宁米尔中越学院创始人董敏，今年也是在西宁的第8年了。从8岁左右开始学习笛子的，当时还是非常笃定自己想要走这条路的。大约10岁左右的时候呢，也是机缘巧合去北京可以学习我的笛子专业，才发现就是真的是非常残酷的。因为学音乐这条路，比如说我们考音乐学院1年只需要2个名额，有的时候一天要练10个小时甚至11个小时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在悉尼开了多家的民乐学校。我们的学院主要教中国民族乐器，比如说笛子、二胡、古筝、琵琶，还有扬琴等等。2017年的时候，我有在悉尼大学教大学生去怎么吹笛子。所以有很多学习样乐的一些学生呢，音乐系的学生，他可能会选修一门中国乐器。这对我来说，对中国民乐的发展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。前几天我有在悉尼街头演奏了一首《沧海声笑》，我当时就是转发到我的抖音上了，然后发现已经破了1000万观看。特别是 YouTube 我们也有在做，而且很多外国的观众也非常喜欢我们的民乐的演奏，有的视频已经也是破700多万的一个播放量了，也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我最近刚举办了一场8周年的芈月华章专场音乐会，是在悉尼音乐学院主办。很高兴大家在百忙之中莅临本次音乐盛典，感谢你们一直以来对中国芈月文化传播的支持与厚爱。Fabulous. I think it was absolutely amazing. I was so impressed with the standard tonight. It was just brilliant. I enjoyed it very much. 你无法知道10年后是什么样的一个世界，所以在我刚开始来到悉尼的时候，我只是去做我当年能做的事情。我所有的规划就是我能实现我就去做。跟父母毕竟也会有一定的代沟，他会觉得你学这么多年的笛子，为什么要去国外去发展？而且你在那边并不可能会找到一个像样的工作。可能很多学音乐的小孩儿或者是从业者都跟我有一样的一个过程。到悉尼这边困难也是非常多的。第一件事，我觉得我需要一份工作，一定是要跟自己过去所积累的事情有关的。而且在这边也有很多的人喜欢中文，喜欢中国乐器，但是没有一个窗口去看到和接触到，所以这就为什么我会在街头去表演我的中国乐器。刚开始创业的时候，我们可能根本无法租得起一间像样的工作室，也是非常难的，因为不会有人知道你这里有学民乐的，也不会有人知道你们会有音乐会。那么我当时做的最多的事情，也是最辛苦的事情，就是在唐人街摆摊。其他的摊位都是在卖吃的，但是我们摊位就是在宣传我们的文化。在那个时候，唐人街会聚集很多的游客，包括当地人，他们会第一次发现，原来这叫古筝，这叫笛子，这叫二胡。我觉得这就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，别人知道这件乐器了，那么听到这么美妙的音乐了，他可能就会来跟我们学习。所以说，我从让大家看到我们，知道我们，然后再去学习这件乐器，了解我们的文化，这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，但是我愿意从零到一去积累，也就是这8年我所做的事情。我希望我们还是继续坚持做我们现在所做的事情。我觉得只有把简单的事情重复做，有意义的事情坚持做，才可以把这件事情做好。我们会继续发展我们的芈月文化传播事业。